做香茅兰花水，材料有香茅、陈皮、冰糖、红枣、兰花、斑斓叶、兰花半大碗，水滚煮2分钟，这样颜色才漂亮。喝香茅水功效：关节风湿疼痛、头痛、祛风、排便。斑斓叶3片，红枣1小碗，冰糖个人口味加入，陈皮3片，白色层部分刮掉，要不然会有苦味。水滚，全部材料倒进锅煮，冰糖起锅前才放。水滚转小火，这里要煮半小时，有20分钟的时候加入冰糖、粗糖。兰花过滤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健康平安。